这什么鱼？红烧鱼。我知道红烧鱼，问你什么鱼？啊，鲫鱼。鲫鱼？难怪这么小。这东西什么？对。这汤给搞炒出来，炒怎么着？这搞炒。这。来，不生气了。那你叫我拿勺子干嘛呢？拿碗我干嘛？继续吃吧。没点肉，什么不懂？这个什么？不打。再炒一个吧，这个才一包嘛。